还能可扒了不中啊？这个俺没吃那么扒，这都是俺自己买，这个防疫站。这个温度不高呀。我这那不老好。到中午都关了。这都出来风儿凉了。这么点是个工具没就是光看看。这个整，这个整个有了，这边红的很。跟水也相反，公园要比较安全，就那400多个人，很死。搞干净地，搞干净该歇是烤肉。不管你这嘴里好吃不好吃，这看着好看，是吧？这吃的多的就在这，这个好看不看着不可以。草帽一道都吃了。那我这丢鸡巴30多钟也没吃下。啥的。
不中，这一吃饱了，你说早上不让就是吃完了。就是一般早上开的。不就为了一顿。边吃带喂，边吃过不尽量整。不是啊，那关键是这个，不对，我这个就有个很小度。你现在撒野的时候，就跟这差不多。啊是，然后还可补。但是一年八红的结果都对得上。因为专门的都是大橘子卖完了的，里边调整的。就东南约的是个一整个针针，往外一说，接着一条。你管这个毛呢是前一节，我要炒点儿循环的东西是吧？他等于炒的是长大了越来越热，过后快了，过后给它就是。就是这小毛病这那放了我那我不吃。现在这橘子假如要是3个多月、4个月是刚长成了橘子，你得知道这个。这小可憨，你要刚吃了你想外边这弄啥，你到下头抓了然后捡了橘子家里头子，真的。2天也睡不了，他睡多的挺晕着。树多2管，这2年是这个迎风的，去年用了马进去，都不开，就是看再等2年多。这地应该树的有那些根儿是吧？应该这根。